大家好啊，好久不见啊！我也是失联了将近3个月吧，已经有半年差不多没更新了啊，非常的水啊。最近也是有点时间给大家讲一讲这个 AI 相关的啊。如果说你说你不会 AI，那说出去都是笑话，是不是？现在这个 AI 呢的那个创造能力是非常强的啊，只要你有想法，AI 呢基本都能帮你实现出来啊，特别是在这个软件开发领域，是吧？不管你是开发网站也好，或者是搞什么项目也好，只要你会聊天，说白了，就算你对这个领域啊那个代码什么一窍不通，它都能帮你实现出来啊。那么问题就来了，你会用 AI 是不是代表着别人也会啊？那你怎么才能卷得过别人呢？就好比说，我现在有个想法啊，一个比特币项目，你用 AI 给它搞出来了，但你怎么给它部署落地实现呢？这一步呢，就难倒了非常多人了。因为你在部署这一块啊，我党的这个审核机制就已经拦下了一大批人了，不管是什么域名备案、服务器备案，反正你干什么都要备案的啊，你就要非常多的成本，比如说那云服务器啊、域名的这种是吧？这种都是支出啊。然后呢，很多人就是用 AI 开发完之后，不知道干什么，这个项目就在本地自嗨，就像我这个项目一样，只能在本地自己玩一下，是吧？没什么卵用。你想要真正的部署落地上线，给别人使用到你这个项目，那是需要非常多的钱的啊。比如说你这个云服务器是吧，动辄一个月几百是吧？还有你这个流量费啊，什么这带宽费啊、存储费啊，各种费用啊。你这样一算下来，你本身你做这个项目就是一个试错的过程，那你是不是每次你搞一个项目，你就要把这个大批资金投进去？对于没什么钱的人来说呢，这个东西是花不起的啊。可以说，如果说你想要试一下这个项目可不可行，那你还要得掏个几千块钱出去试错，这是很没必要的啊。所以呢，本期教程主要是教你们怎么把你们用 AI 做的这个东西给它部署上线啊。自己去试一试，看看这个市场是什么反应，能不能用，是吧？人家这个市场能不能接受你，可不可行，是不是？而不是说一上来就投资一大笔钱进去，直接砸进去，是吧？很没必要啊。所以说呢，本期呢就讲一下这个 IPv6 技术啊。这个 IPv6 技术它可以帮我们解决这个试错成本的问题。我们没必要说花大几千块钱去测试我们这个项目可不可行，是不是？OK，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进入正题啊。就好比说，我现在这个比特币项目是不是？它现在只能本地访问，是吧？就好比说你自己也部署了其他模型啊，比如说聊天工具啊这种 AI 工具的这种项目，开源的这种项目，那你是不是都是通过本地来访问的啊？我不管你用的是什么技术去开发的这个项目啊，你用 Python 也好啊，或者用什么第三方框架这种，你用什么开发都好，它最终都是有一个地址，这个访问地址是吧？你这个访问地址呢，你想要把它按照以前你想要把它搞成一个公网 IP 的话，那你是不是你要去买一个域名啊，然后再买台服务器，然后把这个项目放到服务器上面，然后别人呢就能访问你这个项目。不管你说你是用那个免费的云服务器也好，或者说你用免费的穿透也好，那你这个东西是不是不稳定啊？所以呢，最好的解决方案就是使用 IPv6 来解决这个问题。首先我们看一下我们的电脑支不支持 IPv6啊，输入这一串代码回车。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电脑呢它是不支持 IPv6 的，它虽然说这里有一个 IPv6 地址是吧，但是它是 F 开头的，像这种开头的话它是不支持远程访问的啊。这种情况呢，要么就是电脑没有开 IPv6 的功能，要么就是你的路由器或者光猫没有开这个 IPv6 的功能。我们只要去这个路由器的后台或者光猫的后台，把那个 IPv6 的功能给它打开就可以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去找一下这个路由器或者光猫的后台啊，一样的，我们查一下自己的这个电脑的 IP 啊。这里呢，我们主要关注的是这个 IPv4 的地址，因为我们那个路由器的那个管理的后台啊，基本都是在那个 IPv4 的地址啊。比如说我这里是192.168.1.223是吧？我们直接复制下来粘贴到这个浏览器啊。粘贴上去之后呢，我们要把后面的这些改为1啊，然后你就回车，你就会发现来到一个地址。这个地址呢，你就可以输入你那个路由器的那个或者光猫的那个密码啊，你就可以登录进去了。至于说这个光猫或者路由器这个密码是多少，你可以去网上查一下，或者说你看一下你这个路由器或者光猫的背后，它是不是写有，因为很多呢都是贴在这个光猫的后面的那个管理员的密码啊，或者说那个用户名啊，都是贴在那个路由器或者光猫后面的，自己拿过来看一下就知道了。这里面呢最主要的是我们要知道这个光猫的地址和路由器的地址是分开的啊。比如说我现在这个是光猫的这个 WiFi 啊。
然后我又在光猫的基础上又插了个路由器是吧？那是不是就变成了另外一个 WiFi？就是有两个 WiFi 的啊，就证明说有两个地址啊。所以说这两个地址你都要找到。现在我们找一下那个路由器的后台地址啊，我这个是那个光猫的地址啊。我们连上路由器的那个 WiFi 之后呢，我们再重新查一下这个 IP 啊，看 IPv4 是不是就变掉了啊？是吧？它就变成.2去了，和我们上面的都不一样是吧？我这里是192.168.2了，刚刚是.1的。也就是说，你要进路由器的后台，那你就要连路由器的那个 WiFi；你要进入光猫的后台呢，你要连那个光猫的那个WiFi 啊，这样呢你才能进入的去啊。然后我们复制一下这个路由器的这个地址啊，我这里再复制一下，再新建个窗口啊，粘贴，把后面这个改为1啊，一样的回车，你看是不是又来到另外一个界面啊？这个就是路由器的一个后台地址了啊。这边是光猫的，我们主要就是要把那个路由器跟那个光猫的关于这个 IPv6的东西全部给它打开啊，关于防火墙的东西全部把它关闭。想必这些开关类的这种东西应该难不倒你们吧？你们登录进去，无非就一个开关给它打开或者关闭，是不是？看一下描述就完事了。这种东西能看到这里的啊，相信难不倒你们。你们只是要记住把这个防火墙啊，把路由器的防火墙给它关了，或者说把光猫的一个防火墙给它关了就可以了。把那个 IPv6 相关的全部给它打开就完事了啊。如果你已经操作完了，你想要验证也很简单了，你就直接查看你这个 IP 有没有变就行了嘛。你看这里输入 IP 这个代码，你看是不是就出现了 IPv6 的地址啊？像这种开头的数字开头的，像这种基本就是可以支持远程访问的，就可以绑定域名啊。你看我这里已经打开成功了啊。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去测试一下这个 IPv6 地址它通不通啊，就是看能不能和我们这个项目相互绑定起来啊。我们看一下这个地址先，我们再查一遍我们的 IPv6 地址吧，查一下 IP 地址的信息啊。你看这个 IPv6 地址，我们把它复制出来啊，给它复制一下。然后呢，我们就把这个东西啊，把这个访问的地址改为刚刚那一串东西，这里要输入一个方括号啊。IPv6 地址呢要粘贴到这个方括号的中间啊，有个方括号给它括起来的。然后我们回车访问一下看，我们可以发现呢，这个项目呢是可以通过 IPv6 去访问了啊。不管你用什么项目开发都是，不管你用什么语言开发都是这种原理啊，都是一样的。接下来我们要测试的就是手机端能不能访问，就是比如说我这一串代码是不是这一串地址，你手机端用流量，你能不能随时随地能访问呢？是不是？这里呢我们就发到这个手机里面给它测试一下，我给它发过去，然后我在手机这里把这个地址复制一下，粘贴到浏览器访问一下看看，给它粘贴上去啊。我是用流量的，你看用流量也能访问，这意味着什么？是吧？流量意味着我们那个 IPv6 的地址它是可以远程访问的，是吧？这一串东西，那它既然能远程访问，那是不是就可以绑定域名啊？那你绑定了域名之后，那你是不是就可以直接输入域名就能访问了？就不需要输入这么长一串东西了，是吧？接下来呢就是要去绑定域名了啊。我们回到文章，这个文章呢我会放在视频的下方啊，大家打开就可以了。首先呢，第一步我们是不是已经检查了这个电脑的这个 IPv6 或者网络状态是不是？然后呢，我们再检查一下这个光猫啊，或者说路由器有没有开启这个 IPv6 的功能，或者说这个防火墙有没有关闭掉。如果说你不关闭的话，是访问不了的。第三步呢，主要就是我们要准备一个域名。那这个域名呢，市面上有很多，你在哪里买都可以啊，基本就是1块钱一个的都有啊，1块钱1年都有的啊，非常的便宜啊。我们买了域名之后呢，就要把它挂到这个 CF 上面去啊就可以了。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操作啊。我们先打开这个地址啊 ，CF 这个东西想必大家都认识吧，应该大家都有账号啊，注册什么的就不用我多说了吧，反正你就登录进来什么的就可以了。登录进来啊，这里左侧这里有一个域名的功能啊，点一下域名啊，然后呢这里有一个概览了，然后这里点击添加域名，点击啊。这里呢有3种方案了，就是说你没有域名的话，你可以在这里买一个，或者说你自己在别的平台买一个都是可以的啊。反正域名这个东西现在来说是非常便宜的，我们主要用到的是这个连接域名就可以了，连接域名。比如说我在阿里云或者腾讯云啊，不管你是在什么地方买了域名是吧？比如说叫 AAA 的一个域名，我在这里输 AAA.com， 这个就是我新买的域名啊。假设说这个是我新买的域名，我们就在这里输入进去，然后点击继续。
然后它会让你选择计划，我们就选择这个免费的就可以了，就选择免费的就够用了。然后它会让你选择这个 DNS 记录啊，我们要把它全部删掉啊，因为里面有很多东西都是没必要的，不然太乱了。我们先全选了，把它全部删掉，点击删除啊，输入删除。删掉之后呢，我们就继续前往激活，我们就点确认就可以了。然后呢，接下来就是将你的域名托管到这个 CF 了，这里已经跟你说的很明白了，是吧？一般都会有2个地址的啊，你就把它改了就可以了。那这个东西怎么改呢？就是你这个域名在哪里买的，你就登录到你那个平台去改就可以了，都会有相关的功能、相关的入口给你改的。比如说你在阿里云买的，那你就去阿里云那里登录到你这个相关的账号是吧？找到你相关的域名，把那个服务器改为这个 CF 的这里提供的这2个地址，给它改了就可以了。改了之后呢，就可以将这个域名给它连接到这个 CF 这里来了啊。你可以按照它这里说的啊，这里已经说的很清楚了。然后呢，你改完之后你就点击啊，我已经更新名称服务器啊，点一下它。这个时候呢，它就会去验证你有没有改成功啊，或者说你点这里立即检查也可以的，这里都可以刷新啊，立即检查都可以啊。等待一会儿呢，如果说你改成功了的话，那这里就会显示为成功的啊。我们把域名连接到 CF 之后呢，就可以来到第4步了，就是添加这个 DNS 记录啊。我们一样的先回到我们这个 CF 啊，这里我们刚刚是不是添加了一个 AAA 的这个域名啊？假设说我这个是 AAA 啊，然后我们就来到它这个管理界面啊，你可以找一下，因为如果说你退出去了，你再找一下就可以了。然后这里有一个 DNS 啊，这里有个记录啊，然后啊，这里有一个添加记录相关的功能啊，点一下添加记录啊，这里的类型我们改为3个 A 啊，3个 A。我们可以发现呢，它这里让我们输入一些东西啊，还有一个 IPv6 的地址。那这个 IPv6 地址是不是就是我们那个电脑 IPv6 的地址啊？我们去看一下，就是我们这一串的，给它复制下来，给它粘贴上去。然后这里呢，比如说输入个艾特，给你们看一下什么效果。艾特的话，它的意思就是直接访问这个域名之后，就会指向你这个 IPv6 地址，就是说没有前缀的嘛。我给大家复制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效果啊。比如说你就是直接这样访问的。如果说我们加一个AI 啊，那我们是不是就有个 AI 在前面？就是 AI 这个地址啊，我们访问这个东西的话，就会指向我们这个，比如说你访问这个地址是吧？它是带 AI 开头的，那它一样是会指向到我们这个 IPv6 这个地址。这个东西更多的是像那个自定义啊，你可以理解为是个性化域名，你可以做一个二级域名啊，或者说是1级域名，这都是可以的。这种东西说白了就是让别人更好的记住你的这个地址啊，而不是说去记你这一串 IP 地址。大家都是记域名是吧？比如说 X 的马斯克的那个 X 点 AI 是吧？或者 X 点 com 这种域名就非常好记啊，那就直接指向了服务器是吧？就像这样呢，就已经完成了，就是说把这个 AA 点域名给你指向到你这个服务器上面，就是我们这个 IPv6 这个地址，也就是我们本机这一台电脑。我们通过这个 AA 去访问的话，就能访问到我们这一台电脑，明白吧？比如说你这样访问，你访问的话是可以连接到我们这一台电脑的。那现在呢，我们还要配置一下，因为现在还不行。为什么不行呢？因为我们的项目是不是有端口号啊？你看我这个项目是不是在这个5173呢？那我后面是不是要加5173才能访问？给大家演示一下啊。比如说正常用户访问的话，是不是要在这里输入你的域名，然后还要加你的端口号？因为你这个项目你就部署这个端口，那你肯定要加端口号，是不是？那么接下来我们是不是要做的就是，我们不需要用户加这个端口号，明白吗？就是说，用户不可能去记你这个端口号的，我们要把它转发，就是说把这个域名下面的所有的东西给它转发到这个端口上面去，不要用户输入这个端口号，因为这个太长了，人家也不会去记你的。所以呢，就要用到这个规则了。这里有个规则这个功能，就是把我们这个所有的流量请求都转发到按照我们设定的规则转发到指定的端口，这样不就完事了吗？是吧？这里呢，我们可以创建一条规则啊。这里我们可以选择到这个路由这个规则啊，这个原地址路由啊。然后呢，这里你可以选择一个规则的名称，
规则名称你可以改为什么端口号转发都可以啊，随便输都可以啊。这里呢我们要勾选所有请求啊，意思就是将所有的请求转发到重写就是转发嘛，转发到哪里呢？转发到我们这个项目，我们这个项目是不是在5173呢？那我们这里就输入5173就可以了，然后就部署，这个时候呢就可以了。然后用户去访问我们刚刚那个域名的时候，他就会直接转发到这里来啊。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把端口号给它去掉试一下，反正就是这样子。然后用户直接访问这个域名，就能打开到你这个项目啊。到这一步呢，你就基本已经实现了你的项目部署上线啊。这个呢就省去了你买服务器的钱了，但是你的电脑要24小时开着啊，所以说你可以利用一些闲置的电脑来做这种事情啊。比如说没有显示器的电脑是吧，只有一台主机啊，那也是耗电量非常低的。我们还要继续优化一下，因为我们这个 IP 地址是不是会变的？虽然说 IPv6 有办法可以固定啊，但是比如说你的电脑关机了，或者说你的 WiFi 发生变更了，那你的地址是不是就变了？那变了之后，那是不是意味着你那个域名就没有办法指向到你这个 IP 地址了？那你的服务是不是就挂掉了？那这个是非常不稳定的。所以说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加强这个稳定性啊，让它的可用性变得更高。所以说就来到了第5步啊，要下载这个 DDNS Go 啊，这个东西呢就会自动帮你更新这个 IPv6 地址到这个 CF 里面去。这里嘛，这里我们这个 DNS 不是配置了那个 IPv6 的地址嘛？我们目前的需求就是把这个内容给它改为动态的就可以了，跟随我们的这个电脑这个状态嘛，是吧？就是当我们的电脑的 IP 地址发生变更之后这个程序就会自动帮我们更新，就是这么一个意思。我们打开的下载地址这里呢你就找到一个合适你电脑的一个安装包就可以了下载下来把它解压出来解压之后呢应该是这个样子的，你就给它运行一下。这个东西要一直运行你不要把它关了我们双击一下，看这里呢它会提供一个端口号我们复制一下这个端口号，然后你是不是就可以去浏览器访问它了呀？输入你本地的地址嘛，回测一下。然后这里呢，一般你第一次安装的话，它会提示你是这个用户名和密码的然后这里登录一下，登录进来之后呢，有些地方要设置一下。我们先往下滑，把这个 IPv4 的这个勾给它去掉，一般都是勾上，你把它去掉然后把这个 IPv6 给它打勾，然后呢，这里要通过网卡来获取这里填的域名呢，就是我们 CF 上面解析的这个域名我们复制一下这个域名。然后给它粘贴上去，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要设置一下那个 token 就可以了这里有个 token， 那这个 token 怎么获取呢？我们先回到 CF 然后打开我们的一个个人中心，点一下这个配置文件然后点击一片令牌，这里创建一个令牌然后我们选择这个编辑区域，或者说你自定义也可以，我们就选这个编辑区 DNS 嘛，为了安全起见就用这个。然后这里呢，你可以选择编辑编辑这里要选择编辑，然后这里可能要选择全部如果说你有特定安全需求的话，你可以指定域名比如说我这里我就选择所有就是说这个令牌可以管理我这个所有域名的一个修改然后就继续创建令牌就可以了。创建一下，这里呢就复制这个令牌粘贴到这里，然后呢我们就保存一下就可以了。到了这一步呢，你就已经把你的这个项目的这个可用性和稳定性给它加强了。就比如说你的电脑换了 WiFi 是吧 ？IP 变了，换了一个网络环境，那你一打开这个程序呢，就会自动帮你把你的 IP 地址给它映射上去就不用说让你自己去慢慢改，那个是非常麻烦的。OK， 本期教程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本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请记得点赞订阅，我们下期见。